Hello， 大家好，我是叉叉 Y， 由曾经指导 ID4 星际终结者库斯拉、明天过后、白宫末日等大型灾难电影的导演罗兰·艾默瑞奇，今年推出的战争史诗电影《决战中途岛》，网罗了包括伍迪·哈里逊、陆克·伊凡斯、派翠克·威尔森、浅野忠信、风川岳司、丹尼斯·奎德等明星演出。除了华丽的卡斯阵容之外呢，这场扭转第二次世界大战太平洋战场局面的中途岛战役，不论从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战略上，或者整个人类的历史，甚至是战争的形态等角度切入，都是一场值得我们深入研究而且好好认识的重要时刻。这部影片感谢来自燎原出版的查理大哥提供意见，他是研究海军战争史的专家，同时也是燎原出版的主编，大家可以到燎原出版的粉丝团支持他们哦。好啦，就让我们用五件事来好好的了解这部《决战中途岛》背后的历史故事吧。南方作战，1939年9月1日，德国入侵波兰，第二次世界大战爆发。而在东方和德国、意大利同属轴心国的日本，由于对中国侵略的战事陷入僵局，在消耗大量自然资源的情况之下呢，开始对许多亚洲的西方列强属地掠夺资源，而开始和这些欧美国家关系交恶。美国首先开始对日本进行经济制裁，冻结了日本在美国的资产，并且联合英国、荷兰、中国对日本禁运，史称 ABCD 包围网。为了突破僵局，日本从1941年9月开始计划向英美荷三国宣战，并且将战略的目标瞄准东南亚各地，以夺取东南亚的石油与自然资源。这项作战计划呢，就是所谓的南方作战。在这个作战计划之中呢，日本海军仍然将战术停留在以拥有巨炮的战舰为主力，让当时的海军联合舰队指挥官山本五十六认为早就已经过时了。他则主张以航空母舰，也就是所谓的航母，也就是所谓的航舰作为攻击的主体，并且搭配舰载战机进行立体作战。在大战略上呢，他则主张先发制人，以消灭美军的航舰作为主要的目标，避免日本在未来陷入与美国长时间的消耗战之中。南方作战的第一步就是发动以航舰作为主体的攻击编队，向美国海军在太平洋的大本营夏威夷珍珠港发动空袭，以牵制美国在西太平洋的势力布局，接着发动东南亚地区的陆地闪击战，占领重要的战略地点以及设施。这场作战行动在日本和美国外交谈判过程中悄悄的成型。美国呢，也在这长达九个月的外交谈判之中呢，忽略了日本战备的情报，导致珍珠港事件的惨剧发生。珍珠港事件，1941年11月26日，由南云忠一中将率领的日本帝国海军第一航空舰队悄悄地朝着珍珠港前进，开始执行所谓的 Z 作战，以包括加贺、赤城、苍龙、飞龙、瑞鹤、祥鹤等六艘航舰作为主体，搭配了两艘战舰、三艘巡洋舰、九艘驱逐舰、23艘潜舰、5艘袖珍潜舰以及414架战机执行珍珠港空袭。这场空袭行动在当地时间1941年12月7日上午8点之前发动。这个平静的夏威夷星期天早晨啊，许多美国的士兵都处在休息的状态，在日本第一架攻击的战斗机上发出呼呼呼 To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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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无线电信号，连续两波的攻击行动让美国海军重创或沉没8艘的战舰、3艘的巡洋舰、两艘的驱逐舰以及大约188架战机，一共2402人死亡。这场空袭行动呢，总共持续了一个小时又50分钟，日本则损失了29架军机以及5艘微型潜艇。乍看之下呢，日本获得压倒性的成功，但是当天的美军航舰没有一艘在珍珠港内，岛上包括发电站、油库、造船厂等等的重要军事设施都没有被完全的破坏，让美国海军太平洋舰队的战斗实力并未的完全歼灭。根据事后的军事学家研究啊，这场珍珠港空袭仅让日本在未来的一年之内呢，能够在南方作战中顺利的进攻。同时，以航舰作为主力的作战思维，也打破了美国过去成就了大舰
巨炮主义，而开始有了海军四距外的作战策略。就在珍珠港事件之后呢，南方作战开始执行。N 作战占领了当时美国重要的据点菲律宾 ，E 作战击溃了马来半岛上的英国势力 ，H 作战占领了河属东印度地区，也就是今天的印尼 ；G 作战占领了美国海外属地关岛 ；C 作战占领了英国殖民地香港 ；R 作战则占领了太平洋西南部地区的俾斯麦群岛。向澳洲本土挺进。日本在珍珠港事件之后的一年内迅速的扩张，最终成为东至所罗门群岛，西至锡兰，北至日本本土，南至新几内亚、澳洲北部的庞大势力。偷袭珍珠港，我们常说啊，历史是由胜利者所撰写。我们过去时常在历史课本上面啊，将珍珠港事件称作是偷袭珍珠港，理由关系到一般牵涉到战争行为的国际法《海牙公约》当中的宣战定义。简单来说呢，就是任何军事行动之前呢，国与国之间必须要有宣告战争的行动，以避免不宣而战的争议。而在1941年12月7日，也就是珍珠港事件发生的当天啊，日本确实也指示当时的驻美大使野村吉三郎，在12月7日下午1点准时，也就是夏威夷上午的7点半，向当时的美国国务卿赫尔递交宣战书。不巧的是呢，原定在美东时间清晨7点派发到驻美使馆的保密码电报，在解码以及誊打成正式文件的过程之中呢，造成延误，加上使馆人员并没有事先的准备，在早上10点才开始作业，导致关键的开战声明无法在指定的时间完成誊打。就在国务卿接待室呢，早就和赫尔约好在下午1点见面的野村非常的着急啊。接过外交文件之后呢，又发现有许多的错误，来来回回修正的结果呢，导致野村在下午2点20分才正式进入国务卿接待室内。此时呢，珍珠港事件早就已经结束。国务卿赫尔在接到文件之后呢，看到文质彬彬的野村大使以及珍珠港事件的惨烈消息，两相对照的强烈对比之下呢，看起来格外的讽刺，让国务卿非常的震怒。这也是能够解释为什么在珍珠港事件之后呢，美方就认定日本是一个卑鄙狡猾的国家，从原本对第二次世界大战的被动状态到主动宣战，积极的参战，并且请全国之力动员备战，为接下来的反攻做准备。而就在我们回到1941年12月7号历史上的这一天，从下午1点到下午2点半的这一个小时半期间呢，就是宣战和偷袭的差别。中途岛战役的前奏。一般我们常说的中途岛战役啊，是指发生在1942年6月4号在中途岛西北海域上发生的战事。但是实际上故事背景应该要从珍珠港事件之后开始说起。就在珍珠港事件发生之后呢，日本以势如破竹的闪击战攻势攻陷了中太平洋以及东南亚地区。表面上南方作战相当的成功，实际上呢，就山本56的观点而言啊，在珍珠港行动中并未歼灭美军的航空母舰，一直是他对整体战事最忧心的地方。1942年初，日本的陆军部、海军部联合舰队三方对南方作战后的战略制定仍然看法不一，他们提出了两种不同的方案。第一是向印度洋方向进攻，占领英国在亚洲最大的殖民地印度，挺进波斯湾，取得中亚油田资源，并且和欧洲的轴心国势力会师。第二则是继续向西南太平洋方向进攻，取得新几内亚、斐济、萨摩亚一带，切断美国和澳洲之间的补给线，进而占领澳洲。而山本56呢，仍然坚持应该将目标放在消灭美国航舰的实力，才能够为接下来的进攻作战争取空间，在外交上也能够争取和美国谈判的筹码。日本大本营在战略上的分歧呢，最终决定进攻中途岛，也就是所谓的 MI 作战，以及进攻阿留申群岛，也就是所谓的 AL 作战，两项作战计划同时并行。巧的是呢，就在1942年4月18日 MI 和 AL 作战的战略方案提交到天皇后的两天啊，美军为了报复珍珠港事件而派出陆军空炸机空袭东京，也就是所谓的杜立德空袭，也就是麦可贝执导的电影《珍珠港》在电影尾声的轰炸情节，让日本大本营极为震惊。这也无意间验证了山本56所提出的航舰作战远大于大型战舰的战略思维。另一方面呢，也加速了 MI 作战的推动。而就在此时啊，太平洋战争开打至今一直处于被动状态的美军，则在珍珠港事件之后呢，美国舰队总司令金恩以及新任的美国太平洋舰队总司令尼米兹
两人一直将防卫夏威夷以及美澳补给线视为最重要的大目标，并且加强了情报收集工作，设立了许多无线电拦截以及破译的设施。他们在开战前拦截到日军准备向 AF 方向进攻的消息，并且主动放出中途岛的海水淡化设施故障的假情报，让日军发出 AF 缺乏淡水的电报，顺利破解了日军的通讯密码。接获情报之后的尼米兹在中途岛东北方的海域之中埋伏了包括第16特遣舰队的企业号以及大黄蜂号两艘航舰，以及第10机特遣舰队刚从珊瑚海海战损伤修好的约克镇号航舰，三艘航舰为主的舰队编列，等待中途岛西北海域来犯的日军。中途岛战役，1942年的6月初，日军派出了包括赤城、加贺、飞龙、苍龙在内的四艘航舰、两艘战舰、两艘重型巡洋舰、一艘轻型巡洋舰以及11艘驱逐舰，总计248架舰载机，再加上预计要登陆的地面部队，前往中途岛，计划攻击中途岛上的陆地设施，以引诱美军的航舰出港。就在当地时间的6月4号清晨4点半，日军四艘航舰开始派出舰载机空袭了中途岛，并且保留了大约一半的舰载机以应付随时都有可能出现的美军舰队。而在同时呢，美军从中途岛派出了多架 PBY 水上巡逻机，开始向西方海域搜寻日本的舰队。首先大约6点的时候呢，美军发现前来空袭中途岛的第一波日军攻击机队，双方开始在空中发生了战斗。由于美国的飞行员缺乏实战经验，加上战机性能不及日本，美军的防御马上被性能优异的零式战机所击溃。但是由于中途岛所有可以执勤的战斗机都起飞应战，导致日军发现中途岛的军事设施根本是处于放空整的状态啊。阴错阳差之下呢，日本错失了宝贵的时间，让第一波日军在中途岛的空袭无法造成威胁。这让指挥舰队的南云忠一开始下令将赤城和加贺号上的舰载机装上对地的炸弹，向中途岛发动第二波空袭。如此的举动减弱了日本舰队的防御能力，让美军有机可乘。但是美军的企业号和大黄蜂号的初级行动非常的混乱，不仅多架舰载机故障无法升空，甚至连飞行路径也错失了攻击日军的黄金时刻。一团乱的情况之下呢，美日双方在开打初期都浪费了不少时间。就在双方互相都找不到对方的主力舰队位置，飞机在天空中胡乱浪费燃料的时候呢，日军的侦察机首先误打误撞遇到了美军舰队，并且向南云忠一报告。这项报告呢，让南云忠一摸不着头绪，因为多架侦察机混乱的情报让他陷入了两难。一方面，日军的侦察机无线电又被美方所拦截，让美军开始对日本舰队进行攻击。双方呢，就在大约8点开始正面的对决。日军因为同时有第一波轰炸完中途岛的飞机等待返航，同时呢，又有护卫舰队的战斗机准备升空，同时呢，又要面对美军来自中途岛的 B-17 等轰炸机，船只必须以回避轰炸的弯曲路线航行。这种混乱的情况之下呢，美军以大量的鱼雷机攻击日军的航舰，最后在俯冲轰炸机的攻势之下呢，成功重创了日军三艘的航空母舰。加贺、苍龙、赤城相继在大约10点半左右被攻击，陷入火海的三艘航舰顿时让海域浓烟密布。在天空中作战的日本舰载机因为找不到返航的母舰，最后耗尽了油料在海面上迫降。这场战役日本损失了不少作战经验丰富的精英飞行员，大大降低了整体的战斗能力。纵使日本在接下来时间呢成功击沉了美军的约克镇号航舰，但仅存的飞龙号航舰大约在下午接近3点的时候呢，被美军第二波攻击所重创。战事持续到6月7号结束，日军最终以损失4艘航空母舰、一艘重巡洋舰、248架舰载机、3057人死亡，对上美军的一艘航空母舰为代价，惨败而归，让双方在西太平洋地区的制海权相对的均势。由于日本建造航舰的生产速度不及美军，直到两年之后的1944年才有像大凤号这种大型航舰投入战争。但是在同一时间，美军建造新型的舰队型航舰大量服役，加上日军许多拥有实战经验的精英飞行员都在中途岛战役中
殉职，这让日本的军人数值出现了重大断层。这场战役之后呢，美军开始计划西南太平洋的反攻作战，让美军从守势转为攻势。战争最后在1945年8月，日本被美国投下两颗原子弹之后呢，宣布无条件投降。9月2号，日本及盟军代表在停泊于东京湾的美国战舰密苏里号甲板上签署日本投降书，第二次世界大战正式的宣告结束。直到今天，在夏威夷的珍珠港内还保留着在珍珠港事件中被击毁的亚历山大号战舰，以及签署日本投降书的密苏里号战舰作为博物馆，象征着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开始与结束。许多战争电影都有详实记录这场历史转捩点，同时呢，也让世人认识到战争的残酷。而在今年上映的《决战中途岛》将会用什么样的观点和角度来记录这场战争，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好啦，以上就是电影《决战中途岛》有关中途岛战役的历史故事。不知道这样的整理有没有让你对这场扭转二战太平洋战场的关键战役以及电影的历史背景有初步的认识了呢？或是你已经看过《决战中途岛》这部电影了呢？都欢迎留言分享你的想法与我讨论哦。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也别忘了按赞分享。不想要错过任何的文字影评或是最新的电影资讯，也请按赞追踪我的脸书粉丝团以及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我不是工读生，我是你的好朋友叉叉 Y， 感谢你。